这里是生活大百科，希望我们的节目能给您带去欢乐，忘却烦恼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就请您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节目了。接下来就请观看本期节目吧。自从进入7月以来，天气明显越来越热了，而且最近很多地区进入了多雨的季节，使空气中闷闷的，使我们人体很容易大量流汗，在吃饭的时候经常也没有食欲。在饮食上，我们需要尽量选择一些清淡好消化的食物，一则开胃，二来避免加重肠胃负担。夏季各种瓜果蔬菜都非常新鲜，而且价格也比较便宜，我们可以适量多吃一些，补充水分的同时，还可以补充体力。这水果是天然的止咳王，多用此果煮水喝，清甜润肺又解暑，夏天不咳嗽。持续的高温容易令人燥热，很多人都喜欢吹空调或风扇，导致室内与室外的温差较大，忽冷忽热，难免引起感冒。而且炎热的天气加上忙碌的工作，很多人在夏天很容易上火。所以我们尽量每天多喝一些商水来去火消暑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雪梨。随着现代存储技术的发展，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到又大又鲜的雪梨，而且价格也不贵，2块钱一斤，甚至比有些应季水果还便宜。最近2次去超市，我都忍不住带上几个，这个季节的雪梨竟然意外的香甜，而且汁水很足。雪梨属于梨的一种，因其果肉洁白如雪而得名雪梨。其果肉丰满多汁，味道甘甜，是天然的止咳王。从古代开始，人们就常用雪梨煮水喝来预防咳嗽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有助于润肺清燥，缓解疲劳，是止咳化痰的好食材。夏季燥热容易引起上火，我们不妨多喝一些雪梨水，解渴润肺又消暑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雪梨柠檬水，雪梨的清甜中融入了清新的柠檬，喝上一碗，令人神清气爽。下面就来看看详细做法吧。雪梨柠檬水，食材：雪梨1个，柠檬1个，冰糖适量，水适量。详细做法：第一步，雪梨的处理。雪梨的皮比较厚，而且这个季节的雪梨皮比较干，所以我们需要将其削掉。然后将雪梨去核，切成小块，可以稍微切小一些，更利于其释放出汁水和营养。第二步，柠檬的处理。准备1个鲜柠檬，加入少许食盐和水，将其表面揉搓一会儿，这样可以去除柠檬表面的脏东西，同时也有利于柠檬更彻底地释放出香味。然后将柠檬切成片，同样可以适当切薄一些，装入碗中备用。第三步，煮水。准备1个小锅，放入雪梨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量要没过雪梨，同时放入冰糖。开大火，将锅中的水煮开，然后转小火继续煮15分，右后关火。这时候先不要盛出，让雪梨在水中焖1-5分钟，这样效果更好一些。将雪梨盛出，装入碗中，自然晾凉至温热的状态，放入切好的柠檬片即可。这道非常好喝的雪梨柠檬水就煮好了，晾凉后就可以享用了。煮好的雪梨呈现半透明的状态，嚼起来有点绵软，但是精华都在水里，喝起来清甜解渴，同时还夹杂着柠檬的清香，令人精气十足。夏天了，你也多给家人煮这碗糖水来喝吧。小编有话说：煮这碗糖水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把冰糖换成蜂蜜，但是蜂蜜需要在水凉了之后再放，不能在水开的时候下锅，会破坏掉营养成分。2. 这汤最好现煮现喝，避免长时间的保存，营养和口感都会大打折扣。如果你也喜欢美食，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讨论，大家一起学习，共同进步，成为自己的美食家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您喜欢的话，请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次分享和转发都是我们最大的收获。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